昨天深夜，在台一线的苗栗苑里路段发生了一起死亡车祸。那么当时是一名阳性男子骑着机车，后座载着女朋友无姓女子，想不突然不明原因自撞分隔岛，当场双双喷飞，其中女子伤势相当严重，经过送医抢救还是宣告不治。事后根据警方表示，两个人的酒测值都超过一，不排除是酒驾酿祸。那么无独有偶，在台中大雅区也发生了酒驾自撞车祸。相型车缓缓行驶路口，但诡异的是车却一路偏移，接着竟撞上分隔岛，让人看傻眼。事故现场车辆卡上分隔岛，还险些侧翻。原来五号晚间11点多，39岁无姓男子开车行经台中大雅区中清路三段路口，疑似酒驾酿祸，自撞中央分隔岛，现场无伤及其他人车，酒测值超标，全案依公共危险罪报警台中地检署侦办。无独有偶，苗栗也有酒驾事故，车祸现场女乘客倒卧路边一动也不动，男骑士则喷飞卡在分隔岛上，警消抵达现场救援，场面惊悚。小姐，你怎么讲话啦？救护人员上前抢救，发现女子当场失去呼吸心跳。原来五号深夜11点多，39岁阳性男子骑着机车载着41岁无姓女乘客，行经苗栗苑里台一线140K 处，不慎撞上分隔岛，机车倒在路上，两人则喷飞对向车道，两一死一重伤。那到底都已？人拢伫南区啊，我都摆伫北上压的对啦，喷过去啊啦，吓，都塞过去啊，人都躺着了。而警方抽血检验发现，杨男酒测值1.2，无姓女乘客酒测值1.4，竟是酒驾上路，自撞分隔岛。双方均有酒精反应，警方不排除疑似酒驾酿死亡车祸，但真正肇事原因仍待厘清。记者彭光许苗栗报道。